港北南港分行藏身在南港软体园区里，主攻园区内公司行号。现在他们决定砸大钱，由租转买，将一层楼买下。落在南港软体园区二楼的华南银行，以3.2亿的价格从租客变房东，而他的卖家正是中华民国。这里原本所有权登记在中华民国名下，由经济部工业局开发，原本就有订定由租转售的相关办法。这里总坪数共445坪，一坪88.9万元，共3.2亿元售出，成为今年商办价位第四高的交易。在升息之前呢，2020年呢，国内的这个国营的存款余额大概才是43兆，可是呢，在2年后、3年后呢，现在已经是53兆了，等于说呢，大家的存款都涌进银行的情况之下呢，银行水位是非常丰沛的。大部分都会发现呢，这些银行都是设立在商办林立啦，商圈非常热闹哦。再加上呢，它会选择交通方便的主干道上啊，所以以这样条件的店面啊，它的一个投报效率，它肯定就是不低哦。那再来呢，它的未来增值性也是高的。特别的是，今年商用不动产买气旺盛。以台北市今年前三季商用不动产交易量来看，中山区成交12笔，其中商办最高单价卖出1坪97.5万，内湖区也有12笔，一坪卖到80万。平均地权条例修法呢，所以下半年开始呢，法人如果要购买住宅哦，他要采许可制哦，所以呢，直接就把这样子的目标呢，转向了商用不动产，包括店面啊或商办啊。借由多方评估，瞄准南港园区的便利性，由租转买，让商用土地增加可塑性，发挥最大可能。华视新闻方婷、陈建安特报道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